大家好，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是一个偏方，用来治疗咳嗽的，可以缓解咳嗽。我呢，就是小的时候，年轻的时候，不是小的时候，就是很爱漂亮啊，然后出去玩，然后 clubbing 的时候都穿很少很少的衣服。那个时候在旧金山 San Francisco，你知道 San Francisco 的晚上是非常非常凉的。然后我们在那个排队进去 club 的时候，就是因为它 club 里面它是不给存放衣服的，所以就是你知道我们 party 的时候都穿很少衣服啊，就是露背啊、大腿啊都露在外面。然后就那个时候就做了病了，就咳嗽，百日咳。因为我本身我八字属金的，那属金的就是因为金它是主肺部跟大肠嘛，肺跟大肠相表里，然后我的肺部就是天生就比较弱，所以就是很容易，一感冒啊干嘛的，就是上呼吸道，然后就会咳嗽。然后后来就是因为自己没有好好顾自己嘛，因为年轻总觉得说病找不上自己那么年轻，所以就最后留下了百日咳这个毛病。那吃了很多很多年的药，一直都不好，就是只要天气一凉下来就开始咳，然后一咳就是一咳，几乎就是咳大半年，就是一入冬的时候就开始咳，然后一直要咳到过年的夏天了，才开始天气暖和了才可以缓解，就是慢慢那个咳嗽才会消失。所以这个问题一直都很 bother 我，然后吃西药也不好，然后反正各种各样的事情都是治疗方法都试过了，然后后来就是有一次去我姑姑家，然后我姑姑就是给了我这个方子，然后它这个方子是用蜜枣煮鸡蛋 ，OK。然后这个呢，同时有另外一个人也介绍过给我这个房子，我就回去试了，结果真的非常非常好用，我好像才吃了不到20天吧，就是我每天吃2次，因为当时咳嗽咳得很严重，我是那种咳嗽会咳到心肝肺都会跑出来的那一种，就是咳到我的腹腔，我的腹部是痛的，就是连 sit up 你都不用做了，你就可以咳出腹肌来，你知道那是多严重吗？结果我吃这个，我按照这个方法吃了大概20天左右，居然很神奇的它不咳了。然后我就是第2年我又试了一下，哎，真的就不咳了，而且到现在我基本上只要是天气凉的时候，我稍稍留意一下，不要让自己感冒，然后不要穿裙子啊，把脚跟腿都包起来，我基本上就没有再咳嗽过了。所以呢，我今天就把这个方法介绍给大家。那我们就是可以去 either 超市 OK， 或者是去中药房都可以，你去买蜜枣，等一下我会把蜜枣的样子给大家呈现出来。蜜枣大概4颗到5颗配1颗鸡蛋 OK， 1粒鸡蛋。那鸡蛋呢最好是白色的，因为我们白色入肺嘛。然后如果实在没有白色的话，当然那个 brown 色的壳子就是棕色的也可以但是我是觉得说我的经验上面就是白色的它的效果会比较好。那另外一个老师是有跟我讲说，这个鸡蛋不要洗 OK， 因为很多人是有习惯先把鸡蛋洗一下才下去煮，他就是说最好的鸡蛋是从鸡窝里面刚拿出来的鸡蛋，然后不要洗，就是直接下去煮。那现在我大家做一个教程，就是一个从把东西怎么放下去煮，然后一直到最后可以吃的这个过程
给大家演示一下。所以这个方子非常的好，就是因为最近很多人都是有，不管是你是感冒也好，还是 COVID-19 也好，最后他们会留下这个咳嗽的问题。我就是有好几个客人，他们也是因为得了 COVID 之后，然后一直咳嗽咳不停，所以我就介绍了这个方法给他们，那他们都说挺有效的。那所以现在我就想说把它分享给更多的人，让大家都能够得到益处。你就算你没有病，你只是说因为有一些人比较容易得气管炎呐，就是respiratory的系统，就是这个呼吸道容易发生状况的，比如说容易发炎呐，咳嗽的或者是过敏的，都可以试试看这个方法，都还是蛮有效的。就算你没有病的话，你也可以用来保养我们的呼吸道，甚至它还有美容美颜的效果，因为肺主皮毛嘛。当我们的呼吸系统好了，我们的肺部好了，我们的脸色呀，我们的皮肤啊，都也会跟着好。所以这个不只是一个治疗咳嗽的秘方，它也是一个保健的秘方。所以希望大家能够反馈给我，如果说对你们好用的话，当然是希望你们点赞，然后订阅，然后开启你们的小铃铛，然后分享给你们的朋友，如果有他们有需要的。那下面我们就看我们怎么样煮这一碗汤咯。好，我们就是准备这个蜜枣，你们可以去超市买sesame 枣 ，OK， 长得就是像这个样子的。然后呢，我们就是1颗蛋，然后配，如果是小粒的蜜枣的话，我们就是配5粒蜜枣；如果是那种还有那种比这个大颗的，大概你就是配6颗 ，OK。然后那边呢4颗 ，Did I say 6颗 ？OK。So 大粒的话就是4个 ，OK。如果是小粒的，你就是可以5个，配1个鸡蛋，然后鸡蛋尽量使用白色的，因为白色的入肺。那其实平时我们家里面都是吃，就是那种棕色的鸡蛋。然后为了拍这个视频，我还特地跑去买的白色的鸡蛋回来，但是白色鸡蛋效果会比较好。那现在呢，我们就是把它放到我们这个pot 这个锅子里面啊，我们已经是加了水的锅子，大概你就是加个1 liter 的水这样子，然后呢都不用洗哦，我们就是把这个蜜枣给它丢下去 ，OK。然后蛋呢，你要把它放在室温里面放大概1个晚上吧。我就是提早把它拿出来，因为我们等一下会放进去水里面煮，因为我们先要煮这个蜜枣，把这个蜜枣大概先煮20分钟左右，然后把里面的那个汁给它煮出来，之后我们才放蛋下去。好，那现在我就把这个火给它打开，然后我们就把这个蜜枣煮大概20分钟左右，我们回来再把蛋放进去。好，现在差不多20分钟左右了 ，OK。然后呢，我们现在我们的蛋 ，OK， 我们现在就把蛋放下去，轻轻的 ，OK， 不要把它摔破，好像有点破掉的感觉。就是不能放那个刚从冰箱拿出来的蛋 ，OK， 因为你如果从冰箱拿出来的蛋放下去，它一放下去就炸掉了。你就是等，因为我就是很怕烫，然后我就这样给它丢下去了。不要用丢下去，轻轻放下去。或者你可以拿一个那个漏的那种汤匙，会有就像火锅的那种，然后慢慢把它送下去。不要这样像我这样丢下去 ，OK。然后这样子大概再煮个5-6分钟左右，直到蛋煮熟了，我们把那个蛋然后再捞出来。现在差不多已经是有
5-6分钟过去了 ，OK。然后这个蛋应该已经煮熟了，差不多煮熟了 ，OK。这个时候呢，我们就把它转成小火哦，我刚刚是放在 high 的地方，然后现在你就去把它转到大概2就好了 ，OK。然后呢，我们现在就把这颗蛋捞出来，它煮的时候它会有一层那个白白的沫沫。It's okay. Okay, you make sure 你的蛋放下去的时候，蛋是不要洗的哦，是就是说从鸡场里面出来的时候，那个蛋其实我是有跟人家就是跟我讲说，当时他跟我讲说蛋不能洗，我说为什么？我说那不是脏脏都有很多鸡屎在上面吗？然后他说给他方子的那个人是跟他讲说，最好是新鲜的蛋，从鸡窝里面刚刚拿出来的那种蛋，不要洗。那我在想说，可能鸡屎就是药引子吧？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说过什么是药引子？因为中药很多，它是要中药它是有很多药的方子，它是要放药引子才会效果会更好。比如说放什么童子尿啊、头发呀、阴毛啊 whatever 乱七八糟的这些东西 ，OK。然后我在想说，那可能就是鸡屎，就是药引子，就是蛋不能洗，煮的时候不能洗 ，OK。因为那个高温已经会把菌杀掉的了，如果真的有细菌的话，不用担心。那现在我们就是把这个蛋用冷水冲一冲，然后它变得不糊皮 ，OK。差不多了之后呢 ，OK， 我们就把它打开 ，OK， 好像没有煮透，我可能还需要再多煮一阵子。我先把它剥掉啊。好，现在鸡蛋把壳剥掉了之后，它这边还有一点点没有煮熟的地方，那我们现在就再把它丢回去 ，OK。然后丢回去，我们再把火开大一点，然后再煮个1-2分钟，把它煮熟之后，然后放到大概可以不烫嘴的温度就可以吃了。到时候我们就是连蜜枣、鸡蛋加汤一起喝进去。一天，如果你咳嗽非常非常严重的话，就1天2次 ，OK。如果咳嗽没有很严重的话，那1天1次就好。效果非常非常的好，试试看吧。然后等一下，我再吃给你们看。OK， 现在这个蛋蛋差不多就煮熟了，有点粘在下面了。OK， 给它翻一个面，好。然后呢，我们现在就可以把火给它关掉了 ，off。OK。然后现在呢，我们就可以把这个蜜枣给它先捞出来，然后放在我们的碗里。OK， 然后把我们的蛋蛋捞出来，然后最后呢，我们就把汤给它倒出来。你这个汤在慢慢倒出来的时候，其实因为现在我用一只手 ，OK， 我用另外一个手要拿 camera， 然后呢，我平时自己做的话，我会用另外一个手拿一个过滤网，然后把这个白白的地方，这个沫子给它挑出去。OK， 然后你就可以稍稍放凉一下，放到可以吃的凉度，但是不能是冰凉的了哦，应该要是就是说那种温感不烫嘴就可以吃了。把汤、蛋、蜜枣全部都通通吃掉，然后连续几天，你的咳嗽会越来越好。OK，so 拿出来晾凉了，晾到室温的，就是你的身体可以接受的温度，就可以先把蛋吃掉 ，OK， 然后
再把这几颗蜜枣吃掉。看，很好吃，还有一点硬硬的，就是你就是要把它煮到都已经软了，然后那个汁全部都就出来，然后这里面有个核，这个要吐掉，然后再蛋，温度刚刚好，然后就是到时候再把汤一起的喝完 ，OK， 连续大概10几天，咳嗽严重的就是1天2次，如果咳嗽不严重的1天1次就可以。好，